一万五是一万五十八哟，我十斤啊，还好算账的。不是，我这十五斤嘛。啊，这是一个十年的嘛，这十年个八两的嘛，这你看到吧？哎呀，爷爷，所以你买江城的这红的，哈哈哈哈哈。这红还焦，这是我们表叔，刚刚这是红辣椒，哦，这还叫可以，还叫个。你没领钱噻，弟们。我没领钱的。 烂的底下烂多的很，我这个什么这地都什么也干不烂的，哦，哎呦，底下的干不烂？嗯，底下很多人弄烂粑粑的，我很多烂粑粑我选我好多没淘的好哟。打电话问一下，人家不晓得不通，不得通。哦，嗯，谁接着烂？很多这种旱厌晒的，简直期望高嘛。是啊，嗯，不得很，底下都八十八六七，这还没烂的草。这我拉上要二刀在倒，我搞这个一步一。二十，哎哎。 爷爷，你们看，我管了，这怎么调皮啊？那是没有调皮的啊。买酒，别不吃了还没有，我这九斤四两，二十九斤四两。啊，对不对？说的嘞，我真的都是光了。但是我都还不要啊，我有。今天有个人，他就这种刚红的啦，这种呢，这种刚红的，那可燃天就红了。 他这种不，他肯定硬走。肯定噻，硬硬走你嘛，基本都是这样。嗯，我想下点酒。二十多斤了。二十多斤了。二十多斤了。记得嘛，先记到嘞。要得，记到嘞。嗯，记到嘞，那没带不走。嗯，你就说，你记下哟，二十九斤四两。再给你们来点。我烧几顿，烧几顿，不拿，烧几顿。红梅，然后你啊，这啥子，他都给你啊。他给钱就按你了，我也。 姐，给我捡起来。捡这儿嘞。捡这儿嘞，帮我捡起来。麻烦你了，这是的。哎，我说麻烦你了。我感谢你了，你帮我捡海椒。这边空空，还有空空。 就是刚刚拿起来了，我拿了晓得了嘛。这些是周围亲戚邻居的海椒啊，还可以。还可以，那这是。那是爸爸的，他们要的。那选的好嘛？那没有。哎，这个的还真的要的。哦，他哎，这农村人一般他这海椒自己都晓得。嗯，多多不准搞，要拿手。还可以，可以过来。你。 摘了好没有？行不？我摘点儿不？嗯。咦，还果仁放起。探个花。还有他们说的摘豆瓣儿，摘豆瓣儿要二斤条。哦，这个时候泡啊，或者是用来上菜呀，那些。嘎嘎的看手机。嘎嘎是个很时髦的。我刚刚在那喊了三声，他都不探个花，你看。时髦的老太太。 啊，这口袋，那这这这肉不成气，这口袋。哎呀，你是来嘛？把它装在口袋，那拿去卖了。要得，来，来逮着，逮着，他现在抢到口袋。不要抽的，不要抽的，快点来。